感觉在过去两年里，每当乐夫访你的时候，你就会想起16年第七的画面，然后你就想在他身上取分。我这样说公不公平？主持人抛出话题问道。是的，那样说没问题。我一整年都在听关于那个回合的事情。斯蒂芬库里回答道。2016年总决赛第七，库里在乐夫的防守下投丢了关键三分，而詹姆斯的盖帽与厄文的45度角三分也都成为了那场比赛的关键攻防。最终在三巨头的通力合作下，骑士93-89战胜勇士，赢得抢七大战。整个总决赛当中，骑士在总比分1-3落后的情况下逆转战胜勇士，赢得总冠军，成为联盟历史首支在总决赛中总比分1-3落后情况下扳盘成功的球队，这也是骑士队史首次赢得总冠军。说起骑勇大战，各位球迷亦不陌生，两队连续4年在总决赛赛场中相遇，可谓冤家路窄。在骑士队16年抢七翻盘后，过去两年的总决赛中，勇士分别以4-1和4-0的总比分战胜骑士，赢得两连冠。以今年的总决赛为例，骑士在 G1 的较量中本有望获胜，但因为 JR 史密斯的临时短路而眼睛睛看着胜利从指尖溜走。G2 对决中，勇士迅速调整，在主场以122-103轻取骑士，其中库里三分球17投9中，创新的总决赛单场三分命中数。比赛期间，一组乐夫拼尽全力防守库里的图片火遍了全球。虽然防守是乐夫的弱项，但在总决赛赛场上，乐夫也是打起了12分精神，在防守端下足了功夫，但依然防不住库里。G2 赛后谈到多次一对一防守库里，乐夫的发言惹人怜惜。不管在球场的任何角落，特别是在勇士的半场，他总有机会完成一个神奇的投篮。很难，我的意思是他今晚投了26次，有17次在三分线外，因此任何时候他在三分线外拿球，你都得逼迫他去投2分，高难度2分，要防守他真的很难。他很擅长寻找空位机会，乐福说道。 G3 比赛中，骑士虽然看到了取胜希望，但无奈杜兰特再现去年G3神迹，硬生生的抢走了比赛胜利。这次对决，库里与杜兰特双双发威，库里37分6篮板4助攻，杜兰特20分12篮板10助攻，勇士总比分4-0再度捧起总冠军。